炫光韩国人气外卖的第29天。 오늘은 맛있는 뼈구이. 安东现在是晚上的11点半。빨리 와。我桌子一震，这里面放这么多东西，辛苦外卖小哥了。哇，大瓣儿能进呐！这个是菜，鸡蛋根儿，没给沙拉酱。先来一口小涮，开个场。吃涮不吃肉，香味少一半儿。给你看一下这个肉有多鲜。 哇，炖的贼拉烂乎，一掰就掰开了。用大蒜熬的辣酱也太香了吧！贼烂乎，一点都不塞牙。它虽然有一点辣酱味儿，但是它是那种炭烤的味道，就是那种炭烤辣鸡爪的味儿。它是烤完之后再炖的，你看有的地方有一点小糊。 要把它蘸满这个酱汁，这个辣汁比辣鸡爪更有肉香味儿。今天点的是1度的辣度，适合能轻微吃辣的友友们。这个辣度是可以自己选择的吗？他们想问关于点外卖的事儿。그거 할 때可以选。这里面送了一个粉耗子和一个年糕啊，不对，粉耗子是我们点的，还有很多生的大葱丝、年糕。 来韩国可以试一试这种炭烤辣鸡骨，真的每个肉丝儿都很香。在韩国，一般这种辣骨头都不是约会吃，因为吃的满脸都是。小粉耗子，咱们也给它浇上辣汤，这一根就2000。 软软糯糯的，太香了。接着把饭捏成饭团儿，蘸一下这个汤，再放上五谷胖鸡爪。来鸡爪，放到饭上拌着吃。这鸡爪还给的挺大的，你们是喜欢吃无骨的还是带骨的？其实露露喜欢吃带骨的。 这个鸡爪桶里居然还有这么长的粉耗子，我都想在韩国卖粉耗子了。给你尝一下这个中国的粉耗子，我发现你们韩国人也太喜欢吃了吧，什么都要加。给我留一口，毛细鸡，这顿下饭菜太好吃了。快看《恋爱兄妹》，下次想看我俩拍什么，评论区留言吧，拜拜。但是没更新，我俩现在看的这个8层迷糊了，拜拜。